建立边界曲面 boundaries， 选择第一方向第一条，第一方向第二条，预览，确定，建立 boundary 边界曲面，第一方向第一条，按住 Ctrl 键，第一方向第二条，预览，确定，点选两曲面 merge 结合，预览，确定，点选两曲面 merge join 结合，预览，确定，点选曲面，使用编辑底下的实体化展料，预览，确定。查询答案，分析模型，分析计算，使用内定密度一。查询体积，3079.20。查询表面积，1131.3708。设计变更。新计算，分析模型，分析计算，查询体积6014.0653，表面积1767.767，模型总高度将视景改为前视景，分析量测距离，点选边线到边线，垂直距离为20.40412414，完成。